如果说这个世界主教代表会议是一个从上而下来召开的会议，这是话的前一半，我们要把后一半要讲出来，所以当帮大家了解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情。世界主教代表会有两个很重要的文件，我们主教团特别印的一个专刊，一个准备文件跟手册，特别是准备文件把这一次召开世界主教代表会议的历史背景、用意以及愿景都写出来，所以鼓励大家索取这个专刊，或者是我们的主教团的首页可以下载。你们知道吗？在这个手册里面，在准备文件有一个字出现了33次，33次这么巧是耶稣的年龄，圣神。所以不要轻视任何来自上天的东西。当耶稣在约旦河临洗的时候，圣神从天上降临他身上，所以的确是的，世界主教代表会议是个由上而来的一个动作。不过呢，我们临洗的时候，天主圣神也进入我们心中，所以教宗是想借着这个世界主教代表会议，在各教区的咨询的会议，聆听天主圣神的声音。因此，天主圣神会在你、在我、在别的信徒的心中讲话。所以，这个世界主教代表会议不只是从上而来的声音，而是从里面到外边的声音。所以鼓励大家好好的阅读这次的世界主教代表会议两个的重要文件。这个会议是一个历史性的会议。教宗讲过，世界主教代表会议啊，它的标题“参与共荣使命”，就是教会的本质。所以我们要开始让圣神在我们身上动工，慢慢转变我们，进入圣神的他的驱使我动作里面，好让我们整个教会全体动起来。大家可能会问，那么怎么参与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跟圣神要配合。配合就是说，我们尽量去跟身边的人一起去参加，有机会的话去表达我们的声音，让大家互相聆听相遇，这是最简单的参加的方式。所以鼓励大家先到我们书展，大家一起去深入研究，然后慢慢的研究之后，让圣神的慢慢带动我们，好让这一次的世界主教代表会议的确是从上而来的，不过是为了在我们心中发展出去，让整个教会体现它共益的精神。